有侪侪活动，咱有侪侪的事工在进行。但是，伫遮侪侪事工活动在进行的时，上重要，咱爱先回想一项代志：咱教会为着啥物来存在？咱教会的组织是为着啥物？咱第一个想到教会组织的，想着爱做礼拜，爱三甲来聚会。伫今年初的时阵，合牧师嘛含咱大家做来分享，特别对着安息日的意义是啥物？搁一届鼓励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爱会记日来做礼拜，来参与每一个聚会。对这礼拜开始，牧师嘛有几个无共款的主题来含大家做伙分享，含大家做伙嘛来思考，咱为虾米要做伙来做礼拜？所以伫这个主题、这个系列，总共有10个主题，会含大家做伙来思考，嘛透过每一个咱礼拜的听词，搁一届来想，为虾米咱要做礼拜？为虾米咱要唱歌？为虾米咱要祈祷？为虾米咱要奉献？透过遮的分享，透过圣经的话语，搁一届帮助咱来看重咱来到教会上重要的代志，看重为虾米咱要三甲组织，为虾米教会会存在。透过安尼，互咱伫咱的教会要50周年的时，有一个新的思考，也有一个新的方向，也愿上帝帮助，互咱透过每一届咱做伙组织、做伙礼拜的时，咱拢会当领受到上帝新的恩典，领受到上帝新的启示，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。伫咱开始分享今日讲座进程，咱搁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上帝，感谢你，感谢你搁一届来引带阮，互阮伫今仔日早起时分别阮的时间来含你三千君。感谢你过去一礼拜的带领，互阮无论伫啥物款的环境，阮犹原你献上感谢。因为你的带领，互阮今仔早起通搁平安来到伫主你的面前。主啊，求你伫这时来帮助阮，互阮通安静阮的内心，互阮通来自信伫你的身上，透过你的话语，透过圣经的教示，搁一届互阮得到新的启示、新的鼓励、新的帮助。求你甲每一个参与的兄弟姊妹三甲弟弟，愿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常常伫礼拜六暗时，我含遮个青少年，提无台牧区的青少年做伙聚会时，我拢会问因来参加聚会敢有好耍？来参加聚会敢有趣味？但是看起来因拢无啥有趣味。因会来参加，但是我甲问敢有趣味？敢会想要邀请同学做伙来参加？因拢点点无讲话。但是今仔早起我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今仔早起是你来教会的心情如何？真好，遮以赛亚无区拄仔唱歌唱了，讲真好。今仔早起是你来教会，你的心情如何？你今仔带着啥物款的态度来心情？是真欢喜呢，还是足期待？还是想讲，佫是一个主日？这就是原本我爱来的时间。我原本就将这个时间留落来，就是要来参加礼拜。毋知今仔早起是你来到教会的心情如何？我回想从我国中2年的时阵，开始参与着大人成人的主日礼拜。迄个时阵，我的家庭拄仔来到伫富强教会。迄个时阵我国中2年，我印象非常深。其实我来做礼拜，我嘛听无牧师在讲啥，我嘛毋知做礼拜在做啥物。但是我印象真深，大概做礼拜一定会搬一个袋仔，这个袋仔内面会放2项物件，一个叫圣经，一个叫圣诗。即摆咱应该足侪兄弟姊妹已经无在搬圣诗、圣经来到教会啊，因为即摆有投影片，即摆有足方便的手机啊，咱会通看。我印象中，我国中的时阵开始参与伫成人的礼拜，我真正毋知为啥我来做礼拜，就是逐礼拜含阮爸爸妈妈来，伊就讲你着爱来，所以我就真乖真乖着做伙来做礼拜。但是其实讲实在，我真正无真了解做礼拜的意义是啥物，所以我就开始掀周报，周报掀了就看更新，更新看了要安怎，我就开始算周报内面的奉献钱敢有算着。所以毋知大家对逐礼拜拢爱做礼拜这项代志，你带着啥物心情，还是你带着啥物款的态度？你敢有期待今仔要来做礼拜？你敢有欢喜今仔要来做礼拜？你敢有认真想，今我来做礼拜，我敢会当来得到啥物款的物件？伫圣经内面有一个人，伊对细汉就非常爱介意去圣殿，非常介意去朝见上帝，就是咱的主耶稣。
耶稣当伊细汉的时阵，伊的老爸、伊的老母，逐工拢会到耶路撒冷去敬拜。等到耶稣12岁的时阵，伊嘛含伊的老爸、含伊的老母做伙到伫耶路撒冷的圣殿去敬拜。但是当耶稣的老爸老母要转到伫因所住的所在时，却发现耶稣无去啊！因已经行3天的路站，已经经过3天，因才发现讲，耶稣乃无爬起来，所以因非常着急，紧走转去耶路撒冷，走去找耶稣到底伫啥物所在。结果因找到的时阵，耶稣伫圣殿内面，含遮的经学教师，含遮的讲律法的人，伫遐互相讨论。伊想要了解搁较侪上帝的话语，直到互伊留伫圣殿内面，想要了解搁较侪。什么原因，互耶稣会袂记你转去厝？通常咱做了礼拜，咱已经会转去厝嘛。应该袂讲做了礼拜，我就讲袂记你转去厝啊，留伫遮真好，就留伫教会一礼拜。通常咱拢会转去厝，转到家己咱的家庭也好，咱的工作也好。但是，什么款的原因，互耶稣伊袂记你讲伊爱转去？什么款的起因来，互耶稣认为哇，留伫圣殿、留伫教会是一件真好的代志？耶稣甲伊的老爸老母甲讲，为什么找我？囝毋知我应该爱将上帝的代志放到第一项吗？耶稣安尼甲应因的老爸老母甲讲，上重的代志毋是爱将上帝的事放伫我内心的第一位吗？耶稣安尼款的回答伊的老爸老母，互咱发现一项代志，伊将含上帝相亲近的时间，含上帝通做伙的时间，看过是伊人生上重要一项代志。像即摆咱每一摆来礼拜的时阵，点菜2点钟，加可能你留落来食爱心午餐，和人做伙开讲交易，可能3点钟。但是有搁较侪时间，咱伫咱家己的生活，伫咱的家庭，伫咱的工作。咱敢有较无这短短的，咱含来到教会，无论是含上帝相亲近，也是含咱的兄弟姊妹做伙聚会遮好的时间，咱敢有较无？咱敢有期待？咱今日要看一个伫《使徒行传》的一个故事，这个故事嘛是一个聚会，嘛会当讲做是一个礼拜。这个礼拜，这个聚会是保罗先生伊宣教的旅程。伊经过一个所在，然后因为伊过工，伊就要真紧要到另外一个所在去传福音，所以伊就伫趁迄个暗时，伫遐宣讲耶稣基督的福音，规暝伫遐讲道。伊把握迄个机会，含当地人伫遐聚会，伫遐做伙礼拜。但是伫这个聚会的场合，却发生一个非常意外的代志，互大家拢无法度通想象。原本好好的一个聚会，原本要早大家做礼拜，但是却发生一个意外。经文讲有一个少年人，伊叫犹推古，但是伊伫礼拜一半，聚会一半，伊为窗啊摔落伫地面，为拄仔咱读的经文，伊为3楼摔落去。大家惊一跳，大家惊一跳，喂！大家咧做礼拜，大家伫遐聚会，那忽然间发生这款的代志，所以保罗。伊看到这样代志，伊就甲这个囡仔，这个少年人，伊去甲伊落去，甲抱咧，甲大家讲毋免惊，伊还袂，伊佫有活命，毋免惊。然后这个囡仔，这个少年人，佫一摆佫活起来，大家受到真大的安慰。其实这个囡仔的名就特别，伊的名叫做好命，还是叫做好运。但是这个好运的囡仔，这个好运的好命的少年人，却和伊的名意义无啥符合，因为伊的性命拄着一个真大意外。伊原本期待伫这个礼拜，伫这个聚会，可能会当得到什么款的，会当得到无共款的物件，会当得到一寡改变，互伊的性命会当搁较好命，搁较好运，甚至透过这个聚会，伊会当听到耶稣基督的福音。但是却伫这个所在，伊拄着一个意外，互伊无想到。但是，当咱看这个经文，咱可能会想啊，是伊这个少年人的问题，伊哪会当伫做礼拜困去咧？伊哪会当伫做礼拜时阵拄久咧？但是咱先学了这个少年人，
咱会先称赞这个少年伊的行动，伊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人。圣经讲，伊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人。然后，其实伊的身份是一个做人的努力的，伊是做人努力的。所以，伊一礼拜拢爱无闲，拢爱服侍别人。伊规个礼拜拢爱服侍别人。但是伫即个暗时，拄好有机会通坐落来听保罗讲道的时阵，伊阁愿意来参加聚会。就算伊一礼拜足无闲啊，伊的工作足无闲啊，伊阁愿意开时间伫遐来参与聚会。伊非常热切，非常期待，想要听到耶稣基督的好的消息，听到耶稣基督的福音。咱必须爱称赞伊，伊做了真好。但是最后，伊犹原因为伊爱困，犹原因为伊拄久，所以才摔落伫涂骹。透过这个少年人的行动，咱家己学乐，咱家己称赞真好。但是嘛，透过这个少年人伊刷落来的回应，嘛，互咱来思考。伫即个咱无法度通，咱逐礼拜拢爱来做主日礼拜，这非常重要这个代志，互咱来思考，敢袂变做一个已经互咱感觉是非常惯势的代志，还是认为啊有也好，无也好，敢袂亲像即个少年囡仔，最后变做着生气啊，已经着认为安尼就好啊。咱来做伙思考几项的代志。所以第一项，咱会先来思考是啥物物件阻挡咱甲上帝会当约会的时间？啥物物件阻挡咱会当来到主日礼拜，还是其他的聚会的时间？其实咱透过即个经文，咱会当有一个几个代志，咱会当看。第一个，咱会当看到，在参加主日礼拜的时阵，爱注意。无有可能你会摔落，你可能会为椅仔摔落。第二项代志，可能讲道嘛袂晓讲伤长，无大家可能会拄久。第三个，咱看经文，伊讲迄个厝内面点蜡烛，迄个可能氧气伤低，所以互伊爱困。但是咱有真好的空调，互咱会当专心。但是这是讲趣味的，绝对毋是遮个原因。第一项原因，咱来先来为圣经的角度来看。圣经的是要来随安尼讲，毋通停止聚会，亲像遐已经惯势的人，爱彼此劝勉。经文描写一项代志，伊讲停止，这个停止聚会毋是突然的，毋是忽然间讲啊，我就无爱去聚会啊。咱为经文来看，可能想讲啊，一届袂要紧，两届袂要紧，三届袂要紧。然后最后就变做是一个惯势，至到讲有也好，无也好。希伯来书的作者安尼甲咱讲，咱爱彼此劝勉，彼此鼓励，毋通袂记你讲爱聚会，爱来礼拜，爱来含上帝3千群的时间。咱想讲一届袂要紧，两届袂要紧，三届袂要紧，四届袂要紧，但是久啊，可能就变做有也好，无也好。所以可能有啥物款的物件会甲咱阻挡？可能有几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，咱要做伙来想，可能是家己内心的原因。啥物是家己内心的原因？可能因为感觉哦，这礼拜足忝的，这礼拜我有真侪代志爱处理。礼拜日早起，互我搁加困一下。反正即马有网络的直播，我等礼拜结束搁看重播就好啊。我就无愿意来参与礼拜，啊是对你身躯边的代志感觉非常的绝望啊！来做礼拜，嘛无法度得到啥物，这个世界就是安尼啊，就是乱糟糟来到礼拜嘛，我都改变啥物啊？我就歹礼拜啊！嘛有可能有伤足侪的代志，互咱分心。昨暗时伫青少年提摩太牧区的聚会，我嘛伫含遮的青少年伫分享一项代志。我讲伫即摆的世界有伤侪代志，互咱会分心，互咱无法度专心做一项代志，互咱无法度通安静落来，注意来看即摆生命上重要应该做的代志是啥物。
所以有时阵，咱因为咱内心的原因，咱就想讲啊，这礼拜我无爱来礼拜，这礼拜我无爱来参与聚会。第二项代志，可能是因为自我需求的原因，感觉这个世界阁有侪咱的代志顶台我爱去处理。我认为我的生活阁较重要，我认为出去佚佗阁较重要，我认为我家己的代志拢无法度，未满足的时阵，我无时间通来到教会来亲近上帝。无所谓意思，毋是讲袂当趁钱，袂当出去佚佗，袂当有家己家庭的时间，袂当有家己爱满足家己想要的物件。但是，搁较重要，咱爱去思想，啥物才是咱生命迄个上重要的顺序？啥物是伫咱生命内面爱摆上重要的？毋是遮个世间的代志无重要，毋是讲遮世界的代志拢无重要，遮个代志尤原重要。但是，啥物才是伫咱生命中上第一项爱先第一的代志？可能佫有较物原因呢？为啥无爱来聚会？为啥无爱来参与礼拜？可能因为教会群体的原因，特别这项无需要特别来讲。可能有人认为啊，做礼拜真无聊，我毋知做礼拜要做啥物，就亲像当时我阁是国中生的时阵，我毋知我做礼拜要来做啥物。可能有人认为，逐礼拜的天数拢共款啊，头前就是唱敬拜、学乐、启应文、祈祷、读圣经、听圣乐队、献诗、讲道、奉献，然后礼拜天数就是安尼。我已经真了解啊，我已经知影礼拜拢要创啥物。所以有时阵，咱认为教会的礼拜，也是任何的聚会，拢感觉无聊，因为我已经知影，我已经真惯势啊。但是，互咱有一个回应的机会，互咱拍开咱的心，去参与礼拜每一个天数。牧师嘛相信，绝对无任何一个礼拜、任何一个聚会是共款的。就算天数共款，就算内容可能差不多。但是牧师相信，绝对袂有相款的领受。大概来礼拜，就算是同款的诗歌、同款的经文，咱拢会当伫即个内面有无同款新的领受，咱拢有无同款新的看见。所以咱学习一项代志，拍开咱的心，每一摆参与聚会、参与礼拜的时阵，拢嘛向上帝来祈祷，讲上帝，互阮伫今日礼拜、今日聚会。互我看见着你新的恩典，互我看见你新的作为，互阮伫即个礼拜内面，互我来领受着主你要教示我的代志。第二项代志可能为什么？是因为教会群体的原因，因为可能认为教会人歹斗阵，甚至认为教会有人甲我得死我，所以我就要来做礼拜，我就要来参与聚会。但是牧师要和大家做伙嘛来思考，其实每一项拢毋是完全的。无一项是完全的，每一项拢有家己的需要，每一项嘛有家己需要调整的所在。所以咱必须要参与礼拜、参与聚会，互咱来学习，来更较亲像耶稣的款式。咱来聚会上主要的目的，毋是因为人来聚会，重要是因为咱来亲近上帝，这是更较重要的代志。当然。主动咱来教会参与聚会，嘛，佫有侪的原因，佫有侪的问题，咱会当来讨论。但是主要这三个问题，互咱做伙来思考，嘛做伙来想。我敢有可能嘛？因为安尼，所以我就无爱去教会。我就想讲，这礼拜无去不要紧，后礼拜我才来去，也是讲一两礼拜不要紧。互咱来思考，啥物是咱主动咱会来到教会参与聚会甲礼拜的原因，也叫上帝帮咱，互咱调整咱的心思意念，调整咱的眼光，看重这个会当和上帝相亲近的机会。我告诉4章8节讲，咱若亲近上帝，上帝就亲近咱。当咱愿意选择亲近上帝的时阵，上帝伊就来亲近咱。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看重礼拜的时间，看重聚会的时间，看重和上帝通约会的时间。所以咱爱会记得，啥物是和上帝约会的重要意义？啥物是咱来参与礼拜、参与聚会的重要的意义？
第一项代志，咱需要较无，咱需要来亲近上帝。第一项代志，互咱学习的重要的意义，来礼拜重要的意义是，咱需要较无，咱也需要来亲近上帝。伫咱拄仔所读的第二段的圣经诗篇的诗人安尼讲：上帝啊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迫切追找你，亲像伫旷野无水，我的心神喙焦较无你，我的肉体翕无你，到要昏去。所以我伫圣所找你，爱看你的光荣以及阳光。这个诗人伊讲，伊非常羡慕较无看见伫上帝的阳光，调较无伫伊的圣所来调见伊。当大卫写这个诗篇的时阵，伊的人生拄着真大的困难，拄着真大的挑战，所以伊必须爱逃到伫旷野。但是伊伫旷野的时阵，伊犹原写出这款的诗篇，对上帝讲：上帝，我虽望伫这个困难中，但是我犹原较无，我犹原要含你三千军。经文讲，我迫切追找你，迄个迫切的意思是非常的温存，非常的热情，非常的期待。代表讲，我非常的期待要和上帝来三千军，我非常热情要和上帝有美好的关系。像代表嘛讲，我要伫你的圣所来找你，爱看你的光荣甲阳光。迄个看，伫华语的圣经，伊讲伊的翻译叫赞扬，意思讲注神伫上帝的身上，仰望伫上帝的身上。代表所讲。伊用伊伫迄个旷野沙漠的所在，伊的喙焦来描述伊对上帝的仰望，伊对上帝的期待。同款，咱嘛对咱的世界，咱对咱需要的，咱犹原有咱需求较无的代志，但是只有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会当互咱的喙焦会当来结束。所以代表。伊写出这款的诗篇，互咱看见和上帝三千军来参与着聚会上重要的意义。意义是咱爱学习较无，学习亲近上帝来得到性命的保障。互每一摆的礼拜，也是每一摆的聚会，拢真做是咱和上帝三千军的重要的时刻，嘛互伊来补足咱生命中。互咱感觉喙焦的迄个需要，互咱看重每一届来和上帝三千军的时刻，每一届的礼拜，咱拢向上帝来求：上帝啊，我较无你；上帝啊，我今仔日要热切来和你三千军，求上帝来帮咱，互我生命的需要，互我生命所欠缺的，因为我亲近你，互我得到保障。所以这是第一项，为什么咱要来和上帝来三千军重要的意义？第二项，牧师要来大家三个分享的是，咱大家来聚会是要享受上帝的同在以及恩典，有上帝的同在以及上帝的恩典。特别继续伫诗篇63篇第30到第40，伊继续安尼讲，伊讲我的嘴唇要称赞你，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搁较好。我要一世人称赞你，搁要举手求叫你的名。代表讲我羡慕你的慈爱，我羡慕你的同在，所以我举手，我一世人拢要称赞你。我举手呼求你的名。举手这个意思的原文代表是敬拜，代表是祈祷。代表咧呼求啥？伊咧敬拜的时阵，伊咧祈祷的时阵，伊呼求上帝的同在，呼求上帝的怜悯，上帝的慈爱，甲伊三角之地。代表讲，我一世人拢要称赞你，我一世人拢要举手敬拜学了你，我一世人拢邀请上帝和我三同在，邀请上帝和我做伙行人生的道路。
每一届的聚会，每一届的礼拜，咱拢会当通享受甲上帝同在，以及领受伊的恩典。透过咱每一届的举手，透过咱每一届的祈祷，透过咱每一届的回应，咱拢会当看见上帝的同在。每一届的礼拜，拢是高举上帝荣耀的时刻。咱清楚了解，每一摆的礼拜，每一届的聚会，拢是搁一届高举上帝荣耀的时刻。嘛是掠条伊同在的应允，因为上帝的心意就是住伫伊的百姓的当中，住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。所以当咱每一届聚集的时，每一届礼拜的时，就互咱举起咱的手，大声来唱歌，大声来学乐，大声来祈祷，透过圣经的话语，透过无共款的听词，搁一届领受上帝丰盛的恩典。也享受上帝的同在，看见上帝真实住伫咱的教会内面，也住伫咱每一人的心中。马太福音18章20节，耶稣嘛安尼讲：因为无论伫什么所在，有2、3个人奉我的名聚会，遐就有我伫因的中间。我想咱遮不止2、3个人，咱遮绝对超过2、3个人尔。耶稣讲只有2、3个人。奉伊的名聚集，伊就伫伊当中啊。咱每一届礼拜的时阵，规百个人伫遐做伙聚集，咱规百个人伫遐做伙敬拜、做伙祈祷、做伙学乐。上帝嘛伫即时甲咱三甲伫地，互咱搁一届看见伊的恩典，嘛彰显伫咱每一人内心。第三项，为虾米咱会做礼拜？互咱的内心会当经历着改变，以及经历着望。为什么咱们来参与礼拜来聚会？因为互咱的内心会当经历着改变，会当经历着望。咱搁转来看拄啊使徒行传的即个圣经，拄讲有一个少年人为窗仔挂落，因为伊爱困拄久。但是当众人甲扶起来时阵，发现伊已经死啊！保罗就落，甲揽的讲：你毋通惊遐，伊的灵魂犹搁伫地，伊犹搁活咧。咱看见即个少年人，伊原本真较无，伊原本非常热切想要伫遐听保罗的讲道，听耶稣基督好的福音。但是由于伊肉体的软弱，所以互伊拄久，互伊无法度继续参与着即个聚会，参与着即个礼拜，继续听着后壁的信息，也互在场的人拢惊一条。我想每一届参与礼拜，拢是互咱会当有得到改变更新的时刻，互咱对原本外面的世界，原本咱所烦恼的代志，互咱透过甲上帝的同在，透过甲上帝的恩典，有一个改变真正的进程的一个力量。我想礼拜的过程，袂互咱感觉就是永远袂改变，也是互咱感觉就是安尼就好啊。我想每一届礼拜的听词，每一届咱来做伙聚集的时阵，拢伫影响，也伫塑造咱对咱家己的看法，也对上帝的看法，互咱会当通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重新搁找转来咱生命的愿望，找到咱生命的成长，亲像当时遐着惊的人一样。也亲像迄个已经困去的少年人一样，互伊经历着生命一个真大的突破，互伊经历着生命真大的改变，互遮个原本感觉啊，这个少年可能已经死啊，已经无救啊，但是保罗互伊看见，伊犹原伊的生命搁伫咧，伊的灵魂搁伫咧。这个少年人，我相信伊嘛为这个原本要困去的内面。生命搁一届得到更新，得到改变，得到属天的愿望。所以，逐届的礼拜，逐届来参与无共款的聚会，咱嘛向上帝来祈祷，主啊，求你透过今仔的聚会，透过今仔的礼拜，也互我的内心会当得到改变，互我通搁得到对你属天的愿望，互阮透过今仔礼拜会当得到一寡你对我所讲的话语，对我所讲的提醒。互我成做我生命中上大的帮助。第四样代志，为虾米咱要来做礼拜？
就是互咱通伫即个群体信仰的群体内面，会当感受到彼此的疼心，也感受到受到激励、受到鼓励。使徒行传的20章12节，最后这个故事，伊讲，因甲即个活起来的少年人带转去，大家受到真大的安慰。当原本众人伫个所在感觉已经无望望啊，但是最后因所经历的，因透过迄场的聚会，透过特别的生涯的发生，互因伫即个群体内面嘛得到鼓励，互因伫即个群体内面也学习安怎搁较彼此来相听。伫希伯来书第10章24节，希伯来的作者嘛安尼讲：咱爱彼此相顾，彼此来鼓励咱的疼心，勉励爱行好的代志。希伯来书的作者嘛安尼讲：爱彼此相顾，彼此鼓励，彼此来用咱的疼心来彼此来支持，彼此来安慰。我想参与礼拜，毋单是和上帝会当相拄，搁较重要是咱会当伫即个信仰的群体，咱会当做伙来分享生命。咱每一个人的生活的背景拢无共，咱的成长的过程拢无共，但是就是因为安尼，咱拢有无共款的所在，咱拢有无共款的背景，无共款的文化，但是就是因为安尼款的无共款，互咱会当彼此分享，会当彼此鼓励，彼此学习，彼此关心，也彼此带导。虽然可能咱彼此无遐熟悉，但是莫袂记一项代志，咱有一位熟悉咱的上帝，这是上重要一项代志。咱来参与礼拜，毋单和上帝相拄，非常重要的时刻，搁较重要，咱会当享受伫即个信仰群体内面，咱彼此分享咱的生命。所以每一场的礼拜，每一场的聚会，拢真做是一间教会建立的根基，嘛真做是咱生命的根基。教会的存在，就是有一群人愿意亲近上帝，伫遮聚会，伫遮礼拜。若是咱无为咱的世界、为咱的社会、为咱的内心行出来，三甲自责，那安尼，搁安怎有教会呢？当咱无愿意行出来，和上帝相亲近，和咱的兄弟姊妹做伙自责、做伙礼拜时，咱搁安怎有咱的教会呢？所以为虾米咱爱做伙来礼拜？毋那是为着咱家己和上帝相亲近，毋那是为着咱家己会当和上帝建立搁较亲密的关系，搁较重要，也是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伫遮三甲自责，建立咱的教会，建立上帝个灵教伫咱的内心，也灵教伫咱的教会。愿上帝帮助咱，互咱真正会记得这个非常重要的代志。每一个礼拜分别咱的时间，做伙来参与主日的礼拜，做伙参与教会的聚会，也毋通因为已经真惯势啊，已经认为每一届礼拜听数就是安尼啊，就认为礼拜无重要，就认为礼拜和我想象的可能就是一样。咱爱求上帝帮助，每一届礼拜拢更新改变咱的心思意念，互咱看见上帝新的作为。嘛，伫每一届来礼拜的时阵，求上帝，互咱和咱每一个身躯边的兄弟姊妹，嘛建立搁较亲密的关系。愿上帝帮助咱，帮助伫咱的教会，也愿咱每一届来礼拜的时阵，拢有新的看见、新的提醒，也有新的鼓励。咱做伙来祈祷，咱先做伙来祈祷，然后咱来唱一条回应的诗歌，咱就来嘛为几项的代志，咱做伙来讲祷。咱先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通伫主日的时阵，阮三甲自责，通伫这个所在做伙礼拜，
伫这个所在做伙来亲近你。主啊，这是何等大的祝福，这是何等大，互阮所快乐的代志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互阮每一届礼拜，也是每一届聚会的时阵，拢学习将阮的心思意念放伫你的心上，互阮通知每一届的礼拜，每一届的聚会，拢是对阮的生命重要的时刻。透过每一届阮的参与，求主也对阮来讲话，也对阮来有新的提醒，互阮伫每一届的礼拜内面，也看见主你新的作为。也互阮透过阮的自责，也学习，搁较含阮身躯边教会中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搁较建立亲密，而且是彼此相疼一心。搁一届将阮的教会，就每一个兄弟姊妹交托伫主你的手中，求主你的帮赞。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即是咱做伙来唱一条回应的诗歌。